三杯，可以应道，可以有光辉，怪阮惜袂感情，听你的话，爱你的情，无惜时日，偏偏老爸冤仇无爱背，你真牛嘛！如今好大爷，财富，继续，继续。这句，因为这个爱可怜人啊，我会当整理是无？唔必讲，啊，若讲你这个人，食我来你洗我面哈，你肯定是我的小妹，阿达啦，你原来是爱着伊啊是无哈？原来跟伊共痛的，哦，摊啥物个代志，一声都无，你若知知啊？你完全拢无放在阿爷的眼内啊！你是亲爷亲家母的呀、啊！阿兄，我是为着阿姐的幸福啊！什么？什么幸福？这个人做人什么管你敢了解？总讲一句，恁两个拢是真好真嘞！敢帮我做阵，我若搁容忍伊，从今日后对我不利，来呀！即时即刻，把伊两个人抓去外面滚动！人给你的嘛，身高，两个，也紧的。雪玉来，翻了山龟，偷我的灵气，拜门而入。拜门而入，哈。小三道吧，啊！你今仔来到这，这么匆忙，搁穿到这么素衫来见我，你是计划创什么？娘，咱是亲兄妹，在你的面前，我就唔敢讲虚话。希望阿兄在念了袂甘心，是好是歹，捆绑已经是我的红线。你若将伊杀死，要哪里杀掉我，必须亡龙寡妇。一些头地土地，但我阿兄你愿意忍心，看我一世人孤单艰苦。希望阿兄你高抬贵手，放伊捆绑，也告伊杀枪死命。刁杀掉，阿兄。你明明是要把我气死！
你无想看吗？今仔咱兄妹啊感情，你一句话爱环保，两句话爱环保，好。人讲家有家规，国有国法，你若要爱伊，你心际尊重我家规。阿兄，你听我如此，将来我毋捌想过家规是啥物，严格想哩，我今仔日是犯差错个，死后会当报伊捆绑一条个性命，成全着阮这条苦命个冤亲，也若安尼说着不甘愿，就让阿兄你着解家规。到这么大汉来，不捌跟人谈情过来，但了解了爱人爱到这么珍贵啊！哎呀，种种听，无你的代志，讲无听啊！我今日烦恼，到打算，全部把我顾好啦。我知影，我做你助理多重要，我了解。你今仔日为着伊五捆绑，来日你甲我跪，你为五捆绑，你愿意给我加加跪，安尼真好，你会堪要忍受无？不管是受暴酸，也是落灰暗，我宿用四个太子。好，这句话是你讲的，那安尼，你就不能怪我。